客户说家里到处带电，身上都带电，太吓人了，把总闸都拉了，把电送上看一下。厨房烧水壶外壳带200多伏的电压，这个有点狠，很可能是地线不好。关键是这个燃气热水器一插电就会跳漏电保护器，地插这个头有打火的痕迹，这一块都打黑了。地插插头连着热水器的外壳，连着水管，关键是它还连着燃气管道，这是金属的，里边有天然气。如果有电，如果打火，如果轻微漏气，很危险。是燃气热水器漏电吗？可以测一下，指针表打到层4开档，测漏电的档位，分别测量插头零火插对地插。热水器不漏电，热水器售后过来看过，说热水器没问题。那为什么一插电就会跳漏保呢？把这块收拾干净，我想插一下电看看，看会不会跳漏保。跳了。插冰箱、插微波炉都没问题。看一下厨房的漏保跳了，是插座的线接错了吗？可以插烧水壶看一下，把烧水壶拿过去，插上烧水壶，正常烧水没问题。是不是感觉很神奇？来看过的师傅都说很神奇。这个要打开配电箱看一下，身高不够，箱子来凑。配电箱零线、火线、地线看着都正常，地线好好的，但是一用电笔一测带36伏的电压，这样就说明这个地线不好。把厨房的电闸送上以后再测，电压212伏，这个太厉害了，是不是漏电呢？漏电保护器应该跳啊，那这个是不是漏电造成的呢？下面我就拆掉厨房的零线和火线，准备测漏电。先看一下地线带30多伏，这个时候如果拉掉其他的电闸看一下，就是看看这个地线的感应电还在不在，没了。测一下零火线对地线，先测火线。哇，100到头啊，这么狠。零线也漏电，火线也漏电，是不是因为没拔掉所有的电器？那我就拔掉所有的电器。水盆下边有没有插座看一下，没有。油烟机的插座为什么要这么接呢？拔掉这个油烟机插座，拔掉厨房所有的插排、插座、电器，然后再来测量，看看漏电的现象还在不在。测零火插对地插，还在，还漏电，漏电还比较严重。找到厨房插座的这一路地线，拆下地线。拆下地线的目的是我想看一下是对地线漏电还是对楼体漏电。没错，拆的就是这一路的地线。等于说测线管里这3根线之间，火对地漏，零对地，看一下表征现象，零线慢慢的回摆，这种现象应该是还有电器没拔掉。不过可以确定是我拆下来的这零火地这3根线，它们之间出现了问题，或者说还有电器没拔掉。再把厨房的电路看一遍，没有插座或者是插电的电器了。这怎么回事啊？这漏电好厉害啊！还有电器没拔的，是不是还有电器没拔掉的？这个是吗？这个得拔掉。那个没有，没用。这个得这个得拔掉。电视还没拔掉的，电视和那没关系。厨房，我刚才看进来，看那外边好像也是你家的。从你家引出来的线，引了个插座。从你家引出来的插座。灯也没电啊！奶奶，跟那边去玩去。干啥？奶奶，就是他原来插那个电脑。啊，这个用的是厨房的电。那个。打飞机。这我也不知道。插电脑，
没了吧？没了，就这一个俩插座，没电。我得继续测一下。你就知道数啊？奇怪呀。拔了。啥的原因？漏电了，插座漏电。嘿，呀！金项链是真的金项链，女主的金项链，铂金的，这得好几千呀。这是被孩子塞到插座里边了，导致的火线与地线短路，已经被烧断了。为什么漏保不跳呢？因为它这种情况地线不好，漏保不会跳。现在测一下地线带不带电，45伏，也就是说它这个主地线根本就不好，电路接地不好，漏保就不会跳。现在去插一下燃气热水器，插上插座看一下还跳不跳。哎，没听到跳，看有没有电。热水器没电，很奇怪吗？要是有电就奇怪了，插错插座了。插在这个插座，可以看一下。好了，有电了，没跳，热水器正常工作。插上热水器再测烧水壶，它外壳是不带电的，是因为燃气热水器的地线连着热水器的管道是接地的。拔掉燃气热水器一测，它外壳是带电的，这就是为什么会跳漏保的原因，因为地线不好，漏保不跳。插上燃气热水器，等于说接通了全屋的地线，因为天然气管道是接地的，所以就会跳漏保。等于说如果漏电是往天然气的管道漏电，那样更危险。所以说现在测的这个地线不带电，但是这样不安全。去外边找一下主地线在哪个地方没接好或者是断了。它这是不是有电缆井？井里边有桥架，配电室的门还锁着，给物业打电话没打通。应该是每个楼层都有电缆井，去看一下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地线全在这掐断了，看着都下去了，全是假的，被人抽了。地线也没接，多少地也没接，后边还有。还有测的这些线有的带感应电，有的不带，怎么来找？把家里的电闸推上去或拉下来，地线就会带电，然后就下去找哪根地线带40多伏的电，然后测的都不是，这几个地线该带电的还是带，不该带电的还是不带，还得去楼上找电缆井。从下面上来的井线都没啊，这有电呢，这没电呢，没电呢，上面还有吗？大哥真会掐它干啥呀？测一下这一根没电，然后再爬楼梯，把家里电闸送上，地线是带电的，40多伏，再去楼下测，看看是不是这根线。测的电压30多伏，即便是电压测的不一样，但是可以确定这个就是他们家的地线。
再拉掉电闸，地线零伏，这个地线零伏，确定这就是他们的地线。它管道井里边有接地体、接地排，这个是接地的。然后桥架这也是接地的，可以接在桥架上。这个接地排和桥架是通的吗？可以试一下。电阻档先调0，一指标笔插桥架，接地排通的，通的，接这跟接这一样，但是接这比较好，和桥架是通的，接地的，通的。接出一根线连到这里，连到压到电铁上，这活就 OK 了。连一家呀，还是几家一块连呀，还是就连他一家呀？给物业反映一下，让物业来处理吧。我打算先接上地线试试，找了个4平方的线作为地线，再到家里看一下，送完电以后测量地排地线零伏，好了，这就正常了。大家可以测一下自家的烧水壶这个外壳，如果没有地线它会带电的，现在可以放心的用电了。给物业联系一下。您是物业是吧？我反映个问题，就是在咱们电线井里边那些地线都被人掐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掐的都没有，每家每户的地线都被人掐断了，然后往地下，导致今天因为我们排查了一个家庭里边漏电，最后发现没有地线，他们都有的时候电手这个太多了。电线，你跟你们那个电工一说，他们就明白。可以到管道井里看一下，这个地线都被人掐了。我就给11楼他这一户把那个接地给他做了一下，其他的那些户我不敢动。好吧。行，您反映一下，好嘞，那谢谢您，好嘞，拜拜。好了，反映上去了，测。好了，这样我就完成了电路的检修，虽然找到了故障原因，但是心里边还是高兴不起来。而我做这些算不算是一件有意义的事呢？我突然想起了一个名人说的话：有意义的事儿就是好好活。什么是好好活啊？好好活就是做有意义的事儿，做很多有意义的事儿。看这个活好不好干？找到房顶里边的线头，灯的线头，就像那个一样，装一个灯。我以前找墙里边的线头都是靠敲，用螺丝刀把敲听声音。也不知道是不是在正中间。不知道是不是正中间。你敲过？我敲过，它是那个它不是个盒，它就是一根管儿，带了根线。我不用以后就把线头窝进去以后，把你给绑上了。听声音都一个样。一个样是吧？我不是很专业，它不是一个盒。开关原来是放哪个？开关在这儿。开关在这儿。对，开关在这儿。下面需要断电，拉掉电闸。好了，拉了。这些没接的就是那一个灯的零线和火线，这里有零线也有火线。这边这两根就是往灯上走的零线和火线。现在是用眼看、敲墙听声音，都找不到那个位置。做电路的师傅应该放在中间的位置，但是没有把握，不敢确定一定是中间的位置。我也不敢跟人随便敲。现在没有别的办法了，只能试一下这个巡线仪，看好不好用。这个巡线仪是巡网线的，看它巡电线今天好不好用。这个巡线仪是不可以带电测量的。这两根线是101火，往房顶走的，接灯的。2个小夹子加0火，打开巡线，这是一个发射器。这个巡线仪测不了太深的线路，墙里边的电线埋得太深，就不一定能测出来。
把灵敏度再调小，这样寻得更准。这是这个啥？差不多。这个地方敲不出来是吧？对，敲不出来。你听听。声音都一个样。那就在这个位置吧。看一下电线的走向能不能测出来，这个电线从哪个方向过来的？这个方向有电线。打野的时候不能打这一块啊。有线是吧？好，别给你打破了。就是这两个线头。线确实从这么走过来的。这么走的啊。刚才测的就这么走的。得在房顶打个眼，固定吸顶灯。行，打的深度可以，放一个8个的脏管，接一段软线，线不够长，要接软线。固定吸顶灯，这么小的一个灯，一个脏管就够了，这个力量就没问题，没必要打2到3个螺丝，然后把线一接就完事。以前我经常给人安装灯具。好了，这样这个活就干完了，收工。这些工具我都放在了左下角小黄车，感兴趣的师傅可以去看一看，了解一下，需要的师傅直接拍就行。好了，感谢您观看，请多指点。